别看我上来装备没拿好，我吃鸡儿照样吃。哎呀，我跟你说的，让你知道藐视我的下场。红素。是的，我也觉得更加安全了。让你知道知道什么叫操作，什么叫思路。这什么运气？别跟我扯运气啊！别跟我扯运气，我不想跟你说那些运气。我只能告诉你，这把吃了，左边给我拉满。我有没有天神好像无所谓，我主要现在需要一个武器大师，刚好凑两天神，两决斗，四御剑。有没有人告诉我那侠出什么装备？
靠自己，行，靠自己。哎呀，多大点事儿呢？真是，寻思跟你们勾留勾留这游戏之中的技术，无所谓，不用告诉我啊。不用告诉我，来点啥？科技枪，看看那侠属于什么阵容啊？森林盾侠，正义正义加成哥 ，OK。这装备比较适合侠，感觉挺好。四盾六身两斗，一枭雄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 ，OK， 差不多已经明白了，理解了，来吧。不是靠自己吗？是靠自己呀，这也没靠你们呀。你靠自己看看阵容还不行啊？这玩不还是自己玩吗？不给装备是吧？哎呦我操，这大虫子来这么快呀！山海我不玩啊，我不玩山海，我不玩。暗夺神威，无坚不摧。黄纸用不上，大虫子卖了，不玩。无论他来多少个山海，天选大虫子我不要，我不要，就是倔。今天就跟你们倔上啊！我告诉你们，我就是不玩。玩点别的吃鸡，让你给我道歉。
上个凯南加点盾。要是没吃鸡咋办？不吃鸡不下播，没跟你说吗？坏，我这卡一块就卡一块了。我想了一下，不能那么上，这样上会厉害一点。现在的的确确是差一个什么呢？差一个武器大师。这不赢了一把，有点烦呢、啊、这。挺烦人呢。谢谢帮舅舅洗头的瘦瘦的飞机，你给我送飞机也没用，今天我必吃鸡儿，我告诉你，你个现在给我道歉都晚了，我必吃鸡儿。吃什么你的？吃你的！我必吃鸡儿。瞒着换亚索，对，我都给忘了，让他给我气着了。没事，换不换这边也赢了，无所谓。老板都道歉了，他道不道歉跟我吃不吃鸡儿不是一码事儿，我必吃鸡儿。那稍微往后一点，遇见神使猴哥不会玩。
那左键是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左键怎么是 AD 版啊？惨着！这金色的就给这么点钱呢，惨着可以。OK。单挂禁符，我是来参加派对。一二三四，我得留着他拉巴呀，嗯，我们留着这剑劲拉巴啊。拉到八，把它卖了。完了，给我踹飞了。哎呦，我轻拿轻放我应该能顶到拉巴，没事。69。下波直接拉，没办法，给我留了个鸡，我们就拿个鸡吧。挺好，直接拉了。不要了，全体。喂呀。牙没拿着，落没拿着，
裁决千绝，不要。漫天飞雨，妈的，怎么没有侠呢？漫天飞雨，一个侠也没有吗？装备没法给呀，装备给谁呀？别跟我吵吵啊！别吵吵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就差个侠，换个蜘蛛，根本其他啥也不差，就差个侠，换个蜘蛛，完美无瑕。绿叶给你转一手，差个侠，全套。侠，我是来参加派对的。完美无瑕。小法师差一张，装备给了，没想到能是小法师当 C。三神盾就差个侠呀，这还缺个法师。
婉豪换大树，海南换那谁，把海南下了吧，海南换个侠正好。我一手法转不起飞了吗？给谁呢？给黄鸡还是给奥恩呢？侠来一张吧，行不行？给努努，给努努吧。等那两件侠死了的，我是来参加派对的。等他俩死一个，我们再去递去。应该就能递出来了。漫天飞雨，完了，这好像有点打不过，这天使有点吓人呢。死没？死一个，死一个，我们递一手。OK， 上来了。上来了，把这换了。三神盾没用，撇了。战斗是怎么样都是三个，我发现我是来参加派对的。行吧，咱们不如动手吧。看哪个先升二吧。跳起来吧，这天使是你命啊。
给个努努，四级人了。没打过我，还剩一个，拿下！哎呀，天！剩一个六斗。啊，剩一个破六斗，哎呦我的天哪！嗯，我这随便摆，我都不占位，我位都不占，小伙子，随便打，上去龙女没用，漫天飞雨，漫天飞雨。以后啊，那叫什么来着？我看看，那个叫谁来着？帮舅舅洗头的兽兽，从今以后在我们直播间抬不起头了啊，抬不起头了，听见没？帮舅舅洗头的兽兽，谢谢 VA7 的飞机，感谢 VA7。